今年上半年手机市场最具重量级的八款旗舰产品终于是同时站在了我们的擂台上，我们当然是要让他们互相刚到爽，但是更重要的是通过这八款旗舰机，我们也能帮大家总结出手机行业的发展规律以及趋势。这次的旗舰手机横屏一共分为上中下三期，今天呢就由我来先跟大家说说工业设计、影音体验以及性能。今年的旗舰手机表面看起来啊样子都各不相同，但是把这八台手机摆在一起往深度去看，我们还是可以找到一些规律以及2018上半年手机工业设计的大趋势。首先是 iPhone X 的发布引起了今年年初安卓阵营追刘海的风气，华为 P20 Pro 和一加六就是其中的典型，而坚果 R1 则是用美人尖的形态指出了刘海最精简的形态，最小的刘海不就是一个火戒子吗？然而在追刘海的过程中，有一部分厂商也并没有追得尽善尽美，比如说华为 P20 Pro 上下屏幕圆角的不对称，又比如直接做成天圆地方的坚果 R1， 这些细节上的不完美都会导致全面屏暗示效果大打折扣。到了年中的时候，一些体量巨大也有追求的厂商就已经开始探索 iPhone X 所定义的全面屏之外的全面屏了。先是 Vivo Nex 用升降式的前置摄像头和砍掉听筒的全屏幕发声技术做到了正面的无开孔，而紧随其后的 OPPO Find X 更极致，一前一后全都是无开孔的全面，摄像头和 3D 结构光模组全都做到了机械结构里。我们知道 iPhone X 四周边框等宽，没有任何一条边框给人突出或者是跳跃的感觉，但今年上半年的安卓阵营折腾了这么久啊，哪怕用上了复杂的机械结构和 COP 封装的屏幕，还是没做到边框等宽。原因并不是做不到，而是安卓阵营对于全面屏概念不同的理解。 OPPO 的做法是把能收窄的边框尽量去收到最窄，只求屏占比的最大化，因此 Find X 的额头跟左右边框以及下巴都不是等宽的，在极窄的左右边框衬托下，原本并不粗壮的下巴那就显得比较突兀。在这一点上，我个人更加偏向于苹果的思路，优秀的全面屏暗示是不能被一两条每时每刻在你眼前跳跃的边框所打破的。一款 iPhone X 还引领着安卓阵营换玻璃后盖的潮流，大家都用这一种材质，总得搞出点差异来，所以说又是一些有审美追求的厂商在玻璃后盖的工艺上搞起了文章。华为 P20 Pro、 OPPO Find X 和 Vivo Nex 是在玻璃内层做渐变或者流光的视觉效果，一加六是把玻璃外表面做成磨砂来改善手感。不论怎样，这些手机的辨识度都非常高了，属于今年机海里第一眼就能分辨出来的类型。那么没有追求的厂商又是什么样子呢？这样的放在去年那是一等一的好看，但是今年还在继续沿用几乎一模一样的外观。作为眼下 COP 封装屏幕的唯一提供商，三星 S9 加自己还要故意留一个 COF 级别的下巴，颇有种索尼大法为手机 CMOS 行业提供解决方案的悲壮。当然了，还有最后一种更偷懒的厂商，年终发布的产品长成了这个样子，完完全全可以被定义为山寨版的 iPhone X。 那个曾经乐于探索的小米，起码在标准版的小米8身上根本看不到探索的影子。除了把摄像头藏在机身之下的 OPPO Find X， 今年的这些旗舰机无一例外都有着凸起的后置摄像头，而即便绝大多数新机的外观比起前座都有着不小的改动，一些厂商呢还是尽可能的在新机上融合了自家的设计语言，比如一加六的机身上下微弧边，坚果 R1 断开的金线，指纹 logo 二合一，以及 OPPO Find X 的月牙弯啊，还有三星 S9 加的前后对称，但是三星是属于那种外观没什么改动。从今年的旗舰手机，我们也可以看出手机工业设计的趋势。作为整个手机的脸面，用户在深层次的体验之前，对手机的第一印象就是外观设计。甚至还有很大一部分用户会在长得好看和性能强劲之间，毫不犹豫地选择前者。因此，手机的颜值高不高和卖得好不好之间是直接挂钩的。首先，从去年开始，整个行业都大力推动全面屏的发展。无论从厂商还是用户的角度来看，全面屏这条路都是正确的。而到了今年，各大厂商之间已经明显的形成了两个阵营，一个是苹果领先的刘海阵营，还有一个是 OPPO、 VIVO 打头阵的，怎么说，就叫瑞士军刀阵营吧。
这两个阵营啊，别看现在做出来的手机是截然不同，但是目标是一样的，都是100%的完美全面屏。随着产业链的不断优化升级，一旦供应商拿出了屏下摄像头，甚至是屏下 3D 结构光的方案，别管刘海还是升降机械结构，通通都不需要了。其次啊，手机说到底还是绝对具备工具属性的一类产品。未来的手机在工业设计上不仅要考虑外观，更要在乎功能性。在今年的手机身上，我们看到了厂商为了美观而牺牲耳机孔。没关系，有蓝牙，真无线，我无所谓。又看到了厂商为了前后对称或者是显得轻薄而做了没有任何实用价值的曲面屏。没事儿没事儿，这手机不挺好看的吗？还看到了厂商为了不留开孔而把摄像头藏起来，牺牲成像素质，更有为了轻薄而缩小电池，不做无线充电的。乔帮主说过这么一句话 ：“Design is not just how it looks, but also how it works。”我们希望未来的手机能够继续探索，勇于创新，同样也希望他们能够在功能性的体验上不断的提升，让我们的日常生活更加便捷。影音视听，影视为先。2018年，我们面临的问题就是停留在 1080p 太久了。从全高清液晶电视出现在大众视野到现在，10年了。我们从家里沙发上看电视，到地铁里用流量卡看手机，看的东西还是 1080p， 本质上没有任何进步。对于手机屏幕的尺寸来说， 1080p 是已经够用了，强行拉上 4K 分辨率没有意义，只能把手机做成半斤重。前两年一致被认为是视频之后下一代娱乐方式的 VR， 眼下这个带宽根本是推不动，裸眼 3D 更是已经凉透了。那么还有什么改善手机影视体验的办法吗？现在已经有很多厂商在发布会和广告当中铺天盖地的植入 HDR 的概念。那么 HDR 究竟是什么？它对体验的改善有多大？我们又是否应该考虑购买支持 HDR 的设备呢？和 4K 死抠画面分辨率不同， HDR 提升的是画面的动态范围。同样的分辨率下，用支持 HDR 的设备观看 HDR 内容，会发现画面的高光部分更明亮，色彩更加鲜艳生动，而同时画面暗部的深沉感也能得到展现。这就对显示屏的色彩范围、峰值亮度和对比度都有了比较高的要求。有了 HDR， 硬件厂商高兴了，哎，这就是现成的营销话术啊。高亮度广色域屏究竟有什么用？看 HDR 嘛。而 HDR 内容还有着严格的版权管理，破解和盗播的难度很高。这样一来啊，内容商也高兴了，自己的高质量影视内容不会遇到满街盗版的尴尬。但有了 HDR， 硬件厂商也很难过，因为眼下主流的 HDR 标准对于屏幕素质要求是相当的高。 UHD Alliance 专门针对手机和平板的 Mobile HDR Premium 设备认证，要求最低540尼特的峰值亮度，90%的 P3 色彩空间覆盖，以及10比特的色深，而这已经是主流标准里面门槛最低的一个了。要知道杜比世界最高可以支持到10000尼特的峰值亮度， REC2020 色彩空间覆盖和12比特色深，至今没有谁能做出这样的屏幕来。对于硬件厂商来说，这几个主流标准完全就是底线不低，上不封顶。 HDR 的出现直接推动了整个影视行业的前进，从视频内容本身再到软硬件的支持，厂商们一下子就有了动力。面对这种高标准严要求，今年这8款旗舰手机只有三星 S5 加和苹果的 iPhone X 达了标，其他手机无一幸免，都没及格。更别说到8102年，依然发生了我们中出了一个 LCD 的情况。手机 LCD 屏幕模组受体积的限制严重，没办法引入能做分区背光的直下式背光，只能采用屏幕两侧发光的侧入式背光。这样一来，屏幕的背光就不能分区，更不可能达到 HDR 所需要的动态范围。那这个时候问题就来了，我的屏幕就是不好，那我就破罐破摔了，就用我这块屏看 HDR 的内容，峰值能到多少尼特就到多少尼特，最起码比看普通视频好一点吧。哎，你别说，没准还真的不行。首先，正版的 HDR 资源全都集中在国外，无论是 Amazon Video、 Netflix 还是 YouTube 或者是 iTunes， 咱们都是无福享受的。其次啊，有些手机是真的连 HDR 解码都做不了，因为系统支持不到 HDR 解码所需的版权管理协议。所以我们说回到这几款旗舰手机，
大家在选择购买的时候，究竟要不要考虑 HDR 的支持性呢？就今天的局面而言，不需要。除非你是极致的影音爱好者，自己拥有获取高质量视频内容的途径，那可以适当考虑这方面的问题。而对于大多数的用户来说， HDR 的普及可能要等这几款手机的生命周期完全结束才会到来了。显示面板本身的素质和参数是影视体验的保证，但是屏幕相关的功能也很重要，而这些东西往往是参数表里不会出现的。这八款旗舰手机的屏幕都已经基本达到了 P3 广色域，而目前互联网上绝大多数的多媒体内容依然采用 sRGB 的色彩空间。如果手机内容没有具备完善的自动色彩管理功能，就会导致设备把一切内容以屏幕所支持的最大色彩空间去显示，原本 sRGB 的图片就会被强行拉伸过饱和了。到目前为止，只有 iPhone X 拥有全局的自动色彩管理，安卓 8.0 系统本身已经支持，但是目前还没有一家厂商跟随。而更有甚者，相机拍出来的照片都已经是 P3 的色彩范围了，还是不支持色彩管理。浏览网页刷微博的时候，如果刷到了自己拍的照片，就会遭遇一连串先压缩再拉伸强行正常显示的尴尬。我们之前说到了手机的 LCD 屏幕没法支持 HDR， 在亮度和对比度上完全不能跟 OLED 相比，还不如 OLED 省电。但还是有很多人闻 OLED 丧胆，感觉接下来即将发生的就是瞎眼。微博上不乏 KOL 倡议抵制 OLED 的屏幕，甚至还有大 V 喊出了 LCD 永不为奴的口号。是什么让这些人这么排斥 OLED 呢？就是因为 OLED 的屏幕全都是用 PWM 调光来调节亮度，全称 Pulse Width Modulation， 简单点说呢，就是降低屏幕亮度的时候不会真正的去降低电流，而是把屏幕搞成这种一闪一闪的，闪的速度足够快的时候你就觉得亮度低了。关键问题就在于这个闪。为什么要闪呢？老老实实的用直流调光有什么不好呢？首先 PWM 调光原理简单，只要像素有开和关这两个状态，就能通过调节开关的间隔，也就是占空比，来实现很大的亮度变化范围，不但范围大而且精确。其次啊， LED 的颜色可能随着电流的变化而改变，如果用直流调光，就意味着要在不同的亮度级别下校准颜色。用 PWM 调光的话，只需要校准最高亮度的颜色，低亮度就不需要校准了。最后，有说法称 PWM 调光可以消除 OLED 屏幕显示低亮度灰色的时候布光不均匀的问题。那经过我们的测试呢，该不均匀还是不均匀。显示屏闪烁这个问题其实已经伴随我们很多年了。早年的一些 LCD 显示器也会用 PWM 来调节背光亮度，后来才有大厂们纷纷开始做无闪屏，也就是直流调光的屏幕。闪有什么坏处吗？有啊，尤其是频率比较低的闪烁。我们通过相机来拍摄频闪的 OLED 屏幕，发现快门速度超过1/300秒的时候会出现画面的断层，可以判断它的闪烁频率低于300赫兹。通过更精细的测试方法，可以得知今年这七款 OLED 屏幕手机的频闪频率都在240赫兹左右，这个频率啊已经是非常低了。在我们的实际体验中， OLED 屏幕的确会更快地产生视疲劳，并且在一段时间的使用之后呢，会有可感知的视力衰退。如何判断屏幕是否闪烁呢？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让屏幕显示纯白画面，一般手机的设置页面就行，把亮度调到50%以下，然后在屏幕面前快速地晃动手指。如果是连续的扇形虚影，说明无频闪或者频闪频率极高。如果是这种像是羽毛一样的尖段形状，那就说明低频的频闪是存在的。如果不喜欢频闪或者对频闪敏感，我们能做什么呢？首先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从根源上解决问题，别买有频闪的手机。当下大多数 LCD 屏幕的手机都没有频闪，而大多数 OLED 屏幕的手机都有频闪。如果你不确定，也可以用刚才的方法自行判断。其次，如果你已经买了 OLED 屏幕的手机，可以关掉自动亮度，把屏幕亮度维持到一个比较高的水平。以 iPhone X 为例，50%以上亮度时频闪会大幅减轻。第三，控制使用手机的时长，科学用眼。这一条听上去像废话，但却是最有用的。最后，我很希望显示屏产业尽快进步，摆脱对 PWM 调光的依赖。说完了影视的部分，我们再说说音质。
现在很多的机器都取消了3.5毫米的耳机接口，因此有线耳机的音质比拼已经变成了外置 DAC 音质的比拼。在这样的前提下，我们会更加关注手机连接蓝牙耳机以及外放音质方面的评价。首先来看蓝牙，蓝牙的音质主要取决于手机所能支持的编码支持。目前业界有三个不同方向的标准，按照音质和码率从高到低依次排列，是索尼的 LDAC、 高通的 APT-X 与苹果的 AAC。 索尼在研发了 LDAC 编码格式之后，把它提供给了安卓项目，因此理论上搭载安卓 8.0 及以后的系统的手机都内置了 LDAC 的编解码器。但由于各家使用的蓝牙硬件各不相同，想要支持 LDAC 可能需要对底层做一些调整，所以在实际情况当中，包括坚果 R1、 Nex 和 Find X 这几款手机依然不支持 LDAC。 不过因为与高通的合作，所以基本都支持了 APT-X HD 的格式，仅有 Find X 是只支持一个更原始的 APT-X 不带 HD 的格式。而另外一个重要的编码格式是苹果的 AAC 格式，它在与 MP3 和 SBC 码率基本接近的情况下，音质却有了一个档次的提升。虽然比不上前两者，但是优势是抗干扰性会比较好。这样啊，结论就有了，支持 LDAC 的 S9 加、 P20 Pro、 小米8和1+6是第一梯队，支持到 APT-X HD 格式的坚果 R1 和 Vivo Nex 处于第二梯队，支持 AAC 格式的 iPhone X 与仅支持 APT-X 格式的 Find X 位列第三梯队。再说外放，首先 iPhone X、 S9 加与华为 P20 Pro 都支持了正面立体声的双扬声器，不过今天的双扬声器与最早 HTC 使用的那种双扬声器实际上是有区别的。顶部听筒位置在作为扬声器发声的时候，受限于体积限制，基本只能发出中高频的声音，因此这些手机的双扬声器实际上左右的声道并不平衡，但在横向看视频和游戏的时候，听觉上依然比单声道的手机更加出色。再说扬声器本身的素质，首先呢，需要来一段关于音频知识的小科普。人耳能够听到的频率范围是20赫兹到20000赫兹。我们平时所听到的一个声音，并不是简单的一个声音。我们知道发出声音的原理是振动，振动就会产生能量，而把能量从乐器传递到我们耳朵的就是波。因此在乐器发出一个基本的音之后，这个音所产生的波会因为反射方向不一，从而相互干涉与抵消，最后在不同弦长上产生大小不一的谐波，这也就是所谓的泛音。理论上泛音的频率是基频的倍数关系，也就是说如果你在唱歌的时候唱出了一个440赫兹的音，那么实际上你和你周围的人所听到的是这个440赫兹与它的所有倍数频率振动的总和。因此啊，即使一个低音乐器在发出声音的时候，频谱图上依然能看见中高频部分的能量，正是这些谐波组成了一个声音的不同色彩。比如在6000赫兹以上，我们能听出一个声音的嘹亮光彩的感觉，但是这个频率太强又会导致齿音和金属音的问题。20赫兹到60赫兹是极低频的部分，能让低音变得充沛有力，也就是发烧友所谓的下潜深，但如果太强了就会让声音显得浑浊。而60赫兹到200赫兹是低频的结构部分，可以让声音显得厚重有内容，曾经很流行的烟嗓正是这一个频段的作用。这样啊，我们就能明白一个放音设备它应该尽可能在人耳能够听到的频段有着均匀的能量分布，才能尽可能还原一个声音本来的质感。如果它在某一个频率有缺失，就会导致声音细节的丢失，反而如果某一个频率太强，则会让声音发生失真的情况。我们再说回来，手机内部空间有限的情况下，没有条件塞下振膜大小和体积合格的大扬声器，因此手机的外放扬声器只能把注意力放在中频部分，尽可能先还原人声与主奏乐器的结构细节。不过在这个前提之下呢，各家的外放音质还是有着很大的区别。我们找来专业的小型录音机，保证话筒与每一部手机底部扬声器的距离一致，先后让8台手机用最大音量播放同一段音频，再把录音文件导入到专业软件里进行分析，可以看出每一部手机实际外放中的具体表现。I've got you under my skin. I've got you
梯队的 iPhone X 和三星 S9 有着相对最为平顺的品相表现。其中 iPhone X 会更注重中高频的细节，这会让音乐的细节充沛，声音也变得光彩明亮一点。但因为小振膜整体的动态范围有限，细节太多呢，会造成一些配器复杂的音乐在中高频变得非常拥挤和嘈杂，并且高频太亮，齿音和基础音的现象呢也会出现。三星 S9 加稍微把中高频压低了一点，这让人声的质感更加优秀、更清晰，也减少了很多齿音现象，但会损失一定的器乐细节与人声的光彩度。两部手机外放声音的取舍有所不同，但整体的听感都比较出色。I've tried so not to give in.第二梯队的三个手机也都做出了较为平顺的曲线，但在12000赫兹以上的部分，三台手机都有了比第一梯队更大程度的衰减。虽然这个频率之上很少有乐器的结构细节了，不过有的乐器还是会受到影响，比如说架子鼓当中的吊镲与丁丁镲，交响乐团里的三角铁等等等等，这些乐器的亮感有极大损失，低频的下潜也不如第一梯队。总体而言，三台手机在中频，也就是人声与主奏乐器的范围内，还是具有不错的可听性。听感比较糟糕的是第三梯队的三个手机，它们基本上从高频的10000赫兹就有迅速的衰减，其中一加六更是有着断崖式的衰减，这导致高频的细节大量减少，也会让声音整体偏闷。在中频部分，三部手机也有一定的损失，在听到特定频率的时候会损失细节，低频的下潜同样比较糟糕。总体来说，大概就是听得出有人在唱歌，至于细节啊，还是死心吧。手机外放其实是消费者在选择产品的时候很容易忽视的地方，因为它不像其他硬件那样可以简单粗暴地用一两个参数来向消费者说明自己的好坏。无论双扬声器还是实际的外放效果，都需要在日常使用中慢慢去体会和感知这种差异。也正因为如此，一些国产厂商更多地把精力放到了那些利于宣传的看得见摸得着的硬件层面，而在音频外放这些软性的体验上，真的还需要长足的进步。毕竟价位啊，都已经开始向高端看齐了，也不应该再出现这样的短板。2018年，整个智能手机行业在硬件配置上达到了可怕的统一，除了 iPhone X 和 P20 Pro 采用自家的 SoC 之外，其他手机啊，清一色的高通骁龙845。我是一方面感叹高通统治力的恐怖，另一方面也在琢磨，以前那几个能打的呢，现在去哪儿了？首先不服跑个分， Geekbench 的 CPU 测试，六核心的苹果 A11 Bionic， 无论单核心还是多核心分数，都实现了对骁龙845的超越。华为 P20 Pro 身上的麒麟970作为骁龙835的承载产品，也是毫无疑问掉了车尾。重点看几台骁龙845机型，所有手机的单核心分数都在2400分左右，多核心呢也都在8000以上，只有一个例外 ，OPPO Find X。连续3次的 CPU 跑分，得出的数据都是只比麒麟970好一点点的水平。我们在手机跑分的过程中，抓取了全程的 CPU 频率曲线，发现跑分正常的骁龙845机型都能把大核心的频率拉升到2.8吉赫兹，只有 Find X 的大核心频率上限被设定到了2.0吉赫兹。令人哭笑不得的是啊， Find X 身上这颗骁龙845是妥妥的满血版，退出跑分之后立刻生龙活虎。这恐怕是锤子 T1 之后第一款检测到跑分进程开启性能限制的手机了。智能手机发展到今天，性能过剩论调的声音是越来越大，但是性能真的过剩了吗？扯淡！硬件厂商所面对的可是人民日益增长的应用需求。去年的手机能流畅打王者荣耀就 OK 了，今年呢，你不得玩个吃鸡？而性能提升的意义也不仅仅在于流畅吃把鸡。
SOC 运算能力越来越强，制程工艺越来越先进，就能带来更高的能耗比。在电池的技术没有质的飞跃之前，提升性能就是在延长续航时间。理论说多了，咱们来点实际的。今天这八款旗舰机的真实性能表现究竟怎么样呢？硬刚马上开始。先看压力较大的日常应用，第一个是微博秒拍的视频流，在一分钟的快速滑动过程中 ，iPhone X 和骁龙845机型的帧率都在50到60之间徘徊，观感上基本看不出卡顿。但是华为 P20 Pro 就稍弱一点，测试期间的最低帧率达到了43，肉眼可以看到明显的画面停顿。再来到淘宝微淘的视频流界面 ，iPhone X 和骁龙845机型都能做到全程基本流畅，但少部分同屏容纳三个视频的场景出现了肉眼可见的卡顿，而 P20 Pro 全程基本不流畅。日常应用部分的测试说明了优化的重要性。麒麟970既没有高通骁龙845那样恐怖的市场占有率，又不像软硬件结合的苹果，天生就有着100%针对性的优化。因此，应用厂商大多不会给麒麟970专门做流畅度优化。这件事儿不是一天两天就能解决的。当然，对于淘宝啊，我有句话，不知当讲不当讲。阿里啊，您还是稍微重视一下自家 APP 的用户体验吧，好不好？接下来是游戏性能测试。我们首先测试了《王者荣耀》最新的边境突围模式。在这张150倍于《王者峡谷》大小的地图上，英雄可以使用的技能更加丰富，团战对于硬件的压力也会更高。一局比赛结束之后，我们发现只有三星 S9 加、一加六、OPPO Find X 和 Vivo Nex 能够做到全程60帧的流畅运行，而剩下四款手机只要遇到团战爆发场景，必然掉帧。再一看 CPU 调度情况，果然流畅游戏的手机八核全开，小米8和坚果 R1 全程屏蔽了两颗大核，华为 P20 Pro 仅仅以微弱优势领先于坚果 R1， 然而华为也是八核全开。看来麒麟970的牙膏啊，真的是只能挤出来这么多了。崩坏3的高压力关卡，除了小米8和华为 P20 Pro， 所有手机的帧率中位数都在40到50之间徘徊。这其中 P20 Pro 的游戏画面已经卡成了 PPT， 帧率中位数23的它已经基本可以告别崩坏3这款游戏了。然而更让我好奇的是，骁龙845加持的小米8是怎样跑出这种成绩的？ EMM大家应该已经猜到了吧，依然是官方。我们一直强调性能跑分可以不用看的原因，就是某些手机在极限高压的游戏当中关掉了大核心，却在跑分软件当中无视一切限制，频率全开。这样一来啊，跑出来的分数就是你永远无法在实际生活当中体验到的，没有任何参考价值。经历了连续两次被关核的恐惧，测试《绝地求生：刺激战场》帧率的时候，我不等看帧率曲线，就先查看了 CPU 的调度情况。这次啊，八款手机里只有 OPPO Find X 关了一颗大核心，但因为场景压力本身没有崩坏三那么高，它的帧率情况呢，还是和其他的骁龙845手机一样稳定。华为 P20 Pro 在得到 GPU Turbo 的加持之后，帧率表现已经比以往有了非常大的提升，但快速驾车的场景下，还是会有幅度比较大的掉帧情况。这样一来，三款大型游戏测试只有小米8两次关核，而且一关就是2颗，为发烧而生的发烧性能如今去哪了呢？游戏测试的压轴大戏，八款手机在恒定25度的室温下，从满电开始以手动最高亮度吃鸡，吃到没电为止。和以往不同，这一次我们不光要测温度测掉电，还要看看这八款手机在游戏过程当中都有什么神奇的操作。大家都知道 OLED 屏幕比 LCD 省电，对吧？坚果 R1 说，我偏不。3600毫安时电池的它不是八款手机里最大的，但游戏进行到30分钟的时候，它的掉电量只比4000毫安时的华为 P20 Pro 多1%，跟另一款4000毫安时大电池的 Vivo Nex 并列第二。那么它是怎么做到的呢？神奇的操作，游戏全程降低亮度。和 iPhone X 随着机身发热情况逐步降低亮度不同，坚果 R1 从点开吃鸡图标的那一刻就限制了屏幕的最高亮度，而且这项设置还不能关闭，本来这块 LCD 的亮度就不算高，再这么一限制，哎呀，还是老老实实躲厕所里关着灯吃鸡吧。30分钟的第一次测温，坚果 R1 是最凉快的手机，受机械结构影响而在主板上盖两层塑料被子的 OPPO Find X
和升级 GPU Turbo 之后的华为 P20 Pro 并列成为最烫的手机。后者在升级前后的温度变化着实是不小，性能上多挤的牙膏全都反映在温度上。游戏进行到2小时，三星 S9 加、小米8和 vivo Nex 的温控效果显著，机身温度开始下降，同时画面还能保持流畅。其他几款手机的温度都在持续上升，尤其是热量散布出去的 OPPO Find X， 最高点是已经飙到了50度。我摁在屏幕上的大拇指已经有了灼烧感，足足测试了将近4个小时之后，所有手机终于都没电了。全程降低亮度的坚果 R1 积累了足够的电量撑到最后，比排名第二的 vivo Nex 多吃了8分钟机。Find X 以不足3小时的循环吃机时间位列倒数第一。小米8依然在电量低于10%的时候出现了屏蔽全部4颗大核心的神奇操作。而游戏全程温控和功耗表现都很优秀，同时没有打出任何神奇操作的 vivo Nex 赫然成为了8款旗舰当中机皇的存在。那么除了日常应用和游戏当中的表现，在性能方面我们还需要关心什么呢？现在从 SOC 供应商到手机厂商再到操作系统商，都已经意识到了计算机性能的下一个发展方向，机器学习。神经网络、机器学习、深度学习、 AI 这些词啊，最近几年是频繁出现，大意就是把大量的数据喂给电脑，让它自己去寻找里面的规律。比如啊，喂它20000条垃圾短信和20000条正常短信，让它自己去找规律，这一步叫做训练。找到这一个规律之后，就可以按照规律去判断这40000条之外的短信，哪些是正常短信，哪些是垃圾短信，这一步叫做推断。而训练出来的这个规律就叫做模型。训练和推断都是可以通过特定的硬件和算法去加速的，比如苹果的 CreateML 框架，比如英伟达的 Tesla 专业卡。由于优化训练过程，速度更快，得到的模型更小。而 A11 芯片中内置的 Apple Neural Engine、 麒麟 SoC 内置的 NPU 和高通骁龙的 Snapdragon AIE 都可以用来加速推断的运算。目前神经网络在手机当中的运用还比较受限，苹果因为布局比较早，在 iOS 7时代就实现了根据用户习惯来智能刷新后台的 App， Face ID 也会利用神经网络来甄别人脸和假头。安卓 8.1 虽然已经支持了神经网络 API， 但是大家接触最多的场景可能就是拍照的时候利用图像识别来认出场景，然后做针对性的参数调整，或者是拍人像模式的时候识别人像边缘来抠图。刚才我们也提到，手机上的 AI 引擎基本都是用来加速推断的过程，所以目前这些所谓人工智能助手还没有真的利用机器学习来学习你的操作习惯，无非是记录一下你几点几分喜欢打开什么 app， 然后去做预加载。但是我们深信机器学习是影响未来 app 发展的一个重要方向。你会发现我们不再需要去一点一点的研究某些算法去怎么写了，只要样本足够多，机器可以自己分析出来。如今的 AI 美颜、 AI 摄影都有这种感觉，可以极大提升开发速度。 iPhone 上的熊猫吃短信 app 就是利用已经训练好的垃圾短信模型，在本地来推断新收到的短信是不是垃圾短信。这个过程不需要联网，并且识别率很高，摆脱了传统垃圾短信识别那种暴力记录所有垃圾短信、查询必须联网的痛苦。机器学习也是通向强人工智能的必经之路，当然那就是后话了。旗舰机横屏的第一期我们就先说这么多。去年的横屏我们采用了编辑部逐笔打分的形式，而这次呢，在我们技术人员的鼎力支持下，已经可以让大家亲自去参与手机的评分了。扫描我旁边的小程序码，就可以随时随地的进行打分。横屏第二期将会由岳坤在拍照、连接性、系统交互、环境感知和充电续航等等方面，为大家带来深入的探讨。我们几天之后，拜拜。看了视频还不过瘾吗？爱否科技的微信公众账号每天啊都会跟你分享最新的行业思考和产品体验。新开设的薅羊毛栏目呢，每天为你推送数字虚拟商品的优惠信息，给你的科技生活省钱。在文章的评论区里边，还有爱否主笔们跟你一起讨论当天的热门新闻。扫描或者识别二维码，关注爱否科技微信，我们在这里等你哦。